大家好，我是小贤，让我为大家分享城市乡村大街小巷的家庭爱情故事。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。陆巡有个青梅，在圈子里他们被称为金童玉女，般配无比。受邀参加他们的朋友聚餐时，大家起哄他们抱一个，陆巡没有任何犹豫，深情地拥抱了青梅，而我却成了个背景板。事后他不满我让他丢了脸面，跟他抱了一下而已，你能不能别这么敏感？我听了他的，不再敏感。后来我跟他兄弟吻得难舍分时，他却发狂似质问我：“温听雨，你怎么敢背叛我？”他兄弟接过电话对道：“亲个嘴而已，你能不能别这么敏感？”谭雨薇真心话大冒险输了。他犹豫一下，瞥了陆巡一眼，选了大冒险。众人倏然站起来，起哄声不断：“那就跟巡哥抱一个。”抱一个，抱一个，都多年老友了，抱一个不过分吧？众人围着中间的陆巡和他的青梅谭雨薇欢呼挥舞双手，他俩俨然金童玉女，气氛缱绻甜蜜，无人可以插足。不过他们好像都忘了陆巡有女朋友，就是我，而我就像个背景板一样，在人群后面无表情地看着这一切。谭雨薇羞涩垂下头，唇边是柔和羞怯的笑意。众人的起哄声更盛，我只是望着他的眼睛，在热闹的氛围下冷声一字一句道：“不行。”大家的欢呼声弱了许多，陆巡似是警告，低声喊我的名字：“你别闹。”温听雨他的那些朋友也出声劝我：“嫂子，不过就是抱一下没事的，我们这就是玩个游戏。”陆巡不耐道：“你们别理他。”他伸手，谭雨薇低头，脸色羞红。我没理他们，放高了声音再次重申：“陆巡，我说了不行。”我的眼里发酸，仍紧紧掐着掌心，将指甲陷进肉里，我却毫无知觉般直勾勾盯着人群中心的陆巡。包厢内静若无人，几人面面相觑，都发现我是真的生气了。谭雨薇这才偏头看向我，状似无辜道：“我跟巡哥只是好朋友，你总不能谈了恋爱就不让阿巡有自己的女性朋友吧？何况我们是二十几年的朋友了，我们真有什么的话，哪还让你发现？”谭雨薇是陆巡的青梅，他们父母认识，两人自小便是好朋友。从他们那些朋友的口中，我隐约猜出来，谭雨薇自小就暗恋陆巡。可惜是陆巡没开窍，落花有意，流水无情。直到大学前，他们都一直是同班同学。高考后，谭雨薇就出国留学，而我与陆巡是大学同学，还在一个部门。他还是我们学校的篮球队队长，跟别的学校打比赛时被人使了阴招，整个人摔在地上。那时我冲上去狠狠踩了那人一脚。陆巡说：“没想到我看着小小的很文静，还有这么大的爆发力。”后来我们相恋。谭雨薇回国后才知道我们恋爱的消息，跑到我们同居的房子里，红着眼带着哭音问他：“这就是你女朋友啊？跟你以前说的女友标准不一样，怎么也不带出来给我们见见？”他只失态了那一次，之后总变招法，谈到他与陆巡以前的事，刻意制造一些肢体接触。他与陆巡是青梅竹马，两人如天作之合，是圈子里的金童玉女，般配无比。所有人都觉得他们本应该在一起，我是插进他们之间的第三者。他们仗着朋友那层遮羞布，做尽没有边界感的事情。上次我闹的时候，陆巡皱紧眉斥责我：“你能不能别这么龌龊？我们就是朋友关系，我们要是有机会早就在一起了，难道我对你的喜欢你看不出来吗？”我掐紧掌心，我当然能看得出来。所以我也能看得出来，陆巡对谭雨薇是特殊的，他享受两人这样的关系，所以才会在恋爱纪念日那天将我抛下，去照顾发烧的谭雨薇，才会无数次在我面前维护谭雨薇。这样恶心的关系我维持了一年，现在我不想维持了。我冷下脸转身摔门而去。关上门前，我听到谭雨薇对陆巡说：“阿巡，他对我一直冷着脸，我是不是说错了什么？”我能察觉到陆巡的视线就这样落到我的后背，他却没有任何挽留的话语，淡淡对谭雨薇说：“你没错，他就是在没事找事，不用管他，真可笑。”
谈了5年，他甚至连我的性格都不清楚。或许是他清楚，也知道自己的行径有多暧昧，可他觉得我不会离开他。我回去时打开行李箱，把衣服装进去，院子里突然传来刺耳的声响，是车胎在地上急刹摩擦的声音。很快卧室门被人推开，来人低头看了眼地面上的行李箱，又抬眼沉沉睨了我一眼，径直走来，抬起行李箱，抖落里面装着的衣服。他把行李箱扔到一旁，语气很冲地问我，跟他抱了一下而已，你能不能别这么敏感。温听雨，你怎么就不能学学雨薇，温柔懂事一点。他以为这只是一个再寻常不过的争吵，就像这一年里的其他争吵一样。我默然许久，才抬头看着他，淡淡说了声，我们分手吧，这次认真的。陆寻敏紧唇，眼神漆黑地盯着我，温听雨，你到底还要闹到什么时候？事到如今，他还觉得我是在闹。我扯了扯唇，却发现根本笑不出来，最后只是朝他点了点头，情绪很淡很淡。对，我是在闹，我不想纠结这些无所谓的事情了，再也不想卷进他们这种恶心的关系。他觉得我是在闹，那我就是在闹吧。我只想着明天一大早就离开，可我顺着他说话，他反而更生气了，沉沉盯着我许久，转而气笑了，好，你有能耐那你就走，还想玩离家出走那一套你就玩，没认识到你的错，别想让我回来了。他用力踢向行李箱一脚，发出一声巨响，我下意识闭上眼，他却摔门而出，一整夜都没回来，自然也不会知道我这次是铁了心分手，铁了心离开，再也不回来了。半年后，我从云城回到了京城，受邀参加一场宴会，华丽的休息室里，我坐在化妆镜前整理仪容，身后突然贴上一具坚硬温热的身体，男人透过光镜的镜面看向我，语气微沉，陆寻今天也来了。我淡淡点头，他透过镜面仔细观察我脸上的表情，不放过一丝一毫的变化，见我真没反应，他才松了口气。他穿着白衬衣，衣袖扣子解开，往上卷了两圈，露出肌肉结实的手臂，青筋隐现，双臂圈紧我的腰身，小声嘀咕，死灰灭得死死的，可不许复燃了。我轻笑，裴南逸，你好歹也是京城有名的黑脸阎罗，对自己还没信心？他的气息落在耳后，酥痒微麻，没信心，雨雨，求你疼我。我沉默，放下手里的粉饼，一字一句，裴南逸，把你的手从我的腰上拿掉。他默默松了手，语气委屈，我只是想确定确定，你会不会因为陆寻变得更敏感，你该考虑的是你跟陆寻还能不能做成兄弟。裴南逸跟陆寻是多年好友，大学之前他们的交集并不多，圈子里都觉得虽然两人都是富少，但他俩的气质看起来就不像一路人，谁知上了大学后，两人莫名其妙成了好朋友。我也是那时候才知道，当初来我们高中的转学生就是裴南逸。跟陆寻分手后，我提着行李箱去了一家烧烤店，大学时我跟陆寻常去，我点了很多，静静的吃，不知饥饱似的，没有停歇的吃，泪水不知什么时候呼了一脸，身旁突然传来更细微的哭声，我一扭头，看到了陆寻的好朋友裴南逸，他哭得比我还伤心。温听雨，哥等你分手等好几年了，功夫不负有心人，铁杵必能磨成针，终于让哥等到了。他哭得太伤心，差点晕厥过去，我当时怀疑他是假装的，谁不知道裴南逸不苟言笑，是京城有名的黑脸阎罗，却在我面前哭得像个开水壶。我一个刚失恋的人，还得反过来安慰他，他像个软皮糖一样，怎么都甩不掉。后来我跑到云城，他二话不说跟着跑过来，见我还是抵触，他消沉了很久，躲着没敢来见我，却在误以为我溺水后毫不犹豫地跳进湖里，不断下潜，只为找到我的尸体。找不到我，他也放弃了生的念想，任由自己坠入湖底。我当时发现异样，也跳下水将他捞上来，大声呵斥，
裴南义，你疯了。他看见我时红着眼眶，黄豆大的泪跟标钱一样落个不停，紧紧拥着我，我才没疯。他沉默许久，忽然道，温听雨，我知道你烦我，以后我不来打扰你了，只要你别死，求你别死。我僵硬了很久，叹了生气，最后伸手拍拍他的肩膀，轻声道，我们试试吧，裴南义。他哭得更狠，哑声道，好。我跟裴南义在一起后，有次我们在墙角接吻，被人拍到了，那人刚好认识陆巡，也知道我的存在，把照片高价卖给了谭雨薇。谭雨薇拿到照片，立即发给陆巡，照片里能看到我的大半张脸，可男人的模样始终隐匿在黑暗中看不清。陆巡那次气疯了，费了一番功夫得到了我的电话，打电话过来怒吼道，温听雨，你怎么敢背叛我。可那时我与裴南义情到浓时，吻得擦枪走火，接了电话，听到声音我下意识愣住，裴南义却不紧不慢接过电话，嗤笑道，亲个嘴而已，你能不能别这么敏感。我敏感，陆巡不可置信，几乎气疯了，你他妈别让我知道你是谁，不然我非得弄死你。你跟我女朋友在外面接吻被人拍下，现在倒成了我敏感。裴南义歉歉地拖着尾音，哦，挂了电话。陆巡气炸了，没多久他给裴南义发微信吐槽这件事，而那时裴南义已经抱着我放到卧室床上。裴南义不紧不慢接了电话，俯身吻下来，哥们，温听雨竟然背叛我。他叽里呱啦地说了一大堆，可我的意识纷飞，裴南义亲吻我的耳垂，哑声道，放心，他不知道我们在做什么，他专心地攻陷着我，探索我的每一寸肌肤，竟然还有空偶尔回应陆巡的牢骚。倏然陆巡疑心问道，你怎么这么沉默，不像你了。裴南义淡淡道，哦，有工作在忙，你继续说。陆巡沉吟，你这么一说话，我突然感觉刚刚接温听雨电话的那个野男人声音跟你挺像的。我默默攥紧被子，心里腹诽，同一个人能不像吗？那他声音这么好听，怪不得温听雨喜欢呢。他动作一顿，扬起恶劣的笑，故意问我，是吗？我胡乱点头。陆巡抓着他继续聊天，我却不敢发出声音。裴南义就这样一下又一下，轻而缓地送我上极乐，直至天边炸亮。到最后，陆巡也不知道，那个接电话的野男人就是裴南义本人。这次宴会聚集了京城有头有脸的人物，陆巡众星捧月般坐在众人中间，慢悠悠摇了摇酒杯。大家听闻这次的主角是一个画家，议论纷纷，一个画家罢了，至于这么大牌面吗？听说那个画家长得很漂亮，能有多漂亮？巡哥什么男人没见过？巡哥，我今天好像看到温听雨了。陆巡却像是被人触碰了逆鳞，眼神阴狠扫过去，那人噤若寒蝉。一旁立马有人打圆场，别提他了，晦气，说说今天的这个画家吧，听说跟裴南义关系匪浅。你消息落伍了都，何止关系匪浅啊，这个画家跟裴南义都订婚了。一群人讶异的不行，纷纷看向大堂中间，迫不及待看看裴南义喜欢的人到底长什么样。突然人群中有人惊呼，那不是巡哥的前女友吗？巡哥，温听雨。陆巡倏然抬头看向台上，裴南义方才有个电话没能跟我一起出来，主持人刚上台还没来得及说话。我站在台下等候，却突然听到有人喊我的名字，下一瞬椅子在地面上划过的刺喇声骤然响起，一道高大的身影气冲冲冲上来，主持人的话音戛然而止。没等我后退，陆巡阴沉着一张脸攥紧我的手腕，疼得我皱紧眉头。温听雨，跑了大半年，捉迷藏的游戏好玩吗？这场宴会需要主办方特别邀请才能进来，据我所知名单上没有你的名字，你大费周章出现在这，真以为你还能回到我身边？我微怔，名单上当然没有我的名字，因为我没用本名，而是用画家金吾的身份出席，他却以为我出现在这是为了见到他，可笑。台下议论纷纭，远处骤然传来阴冷熟悉的声音，陆总，你捏疼我未婚妻了。朋友妻不可欺的道理，
陆总不会不懂吧？陆寻阴着一张脸，视线扫过我和裴南义，他力道一松，我这才得以甩开他的手。裴南义走到我身侧，陆寻额角青筋突了突，你未婚妻？裴南义，她是我女朋友。他缓了缓，忽而回想起那日的情景，你就是那个野男人，好像是吧？裴南义淡定瞥了他一眼，我现在是他的未婚夫，我怎么不知道我未婚妻在外面找了个？裴南义，是兄弟就别抢兄弟的女人。兄弟，裴南义意味不明地哼笑一声，见到雨雨的第一眼我就知道，你这个兄弟我交定了。我倒没听他说过这件事，下意识怔住。裴南义扶着我的肩膀，检查我有没有事。我笑了笑，我没事，你别紧张。我哪能不紧张啊，现代文明社会，前夫哥当着大家的面来抢人，世风日下，人心叵测。越说陆寻的脸越黑。很快裴南义叫来了人维持秩序，他护着我带我回休息室，没成想陆寻跟着来了，他堵在休息室门口不让人关门。突然他的目光落到我的手指上，微正，原先属于我们两人的情侣戒，此刻不知去处，换成了更为精致的订婚戒。他眼睛猩红，温听雨，我给你的戒指呢？你当初不是说这辈子都不会取下来吗？下一瞬裴南一拳对上去，给你脸了，你动谁呢？他打了几拳，我上前揽住他的胳膊安抚他。一旁的保镖围上前时，陆寻摸了摸嘴角的红肿，直勾勾盯着我，他们说你是裴南义的未婚妻，可我不信，温听雨，我要听你的解释，而且我还有东西给你，必须要我们两个单独聊天我才会给你。我察觉到身侧裴南义的气息急促了下，下意识看了他一眼。裴南义，你想去就去，他敢碰你，我剁了他的手。我还有些犹豫，他又安抚我，更何况我是你正夫，你想跟前夫哥谈谈，我又不会吃醋，笑死，我根本就不在意，你就放心去吧。哦，那我去了。我利落转身朝着陆寻走去。他郁闷的嘀咕，我说不在意你就不管了。我一直憋着笑跟陆寻走到一边，身后是裴南一灼热的极具穿透力的视线，察觉到陆寻的目光，我敛下笑意，东西给我吧。他却让我别急，聊到了以前的一些事情。我逐渐皱起眉头，他忽而伸手到我脸侧，我向后躲了一下。与此同时，两道声音响起，阿寻，雨雨。谭雨薇像是斗鸡一样冲过来，语气很冲，温听雨，你又回来做什么？我偏头望向来人，他应该是刚到这。许久不见，谭雨薇却并没有像我想的那样，反而有些憔悴。他见到我立即挡在陆寻身前，好像我是什么洪水猛兽。他仗义直言，阿寻被你伤透了心，你跑了大半年现在又回来，就这么放不下阿寻的钱财吗？据我所知，宴会名单上好像并没有你。难不成温听雨，就算你离了阿寻，也不能随随便便找个侍应生或者保安偷偷带你进来吧？他有了自己的猜测，眼里闪烁异样光彩，但这话并没说到陆寻心坎上。一只手忽然揽住我的腰，我怎么不知道我成了侍应生还有保安？我裴市掌权人士是应生，不知道你一个谭家的千金算是什么，乞丐吗？谭雨薇瞥见裴南义的手落在我腰上，一副亲密的模样，顿时明白他的意思，脸上一阵青一阵白，暗自嘀咕，有什么好说的，还不是靠男人。裴南义冷眼扫过去，还没说什么，陆寻率先把他拉到身后，看向我，裴南义，雨薇并没有恶意，你别吓到他了。谭雨薇双眼通红，捏紧他的衣角，躲在他身后，仿佛我跟裴南义是恶人。那我们还真不是什么好人。裴南义嗤笑，行啊，给今天宴会的贵宾好好道个歉，再决定这件事要不要过去。他们这才看向我。谭雨薇又小声嘀咕，他算哪门子的贵宾？我也笑，哦，那就跪下道歉吧。谭雨薇像是被吓到了，不自觉地咬紧唇瓣，双眼湿润，看向陆寻。阿寻，陆寻冷冷看向我，温听雨，别总针对雨薇，她小孩子脾性，刚才是无心的。巨婴也得道歉，看他总是会偏袒谭雨薇，
无论是情是什么，我差点没气笑。面不改色地朝谭雨薇招招手，语气平淡道，刚刚多有唐突，陆巡说的对，你就是小孩子脾性。陆巡似乎很想看到我们和睦相处的画面，他把谭雨薇拉到我跟前，我上一秒还在笑着安抚他，下一秒我面不改色扬起手臂，不留余力给了他一巴掌，震得我掌心阵阵发麻，两人都懵了。谭雨薇惊愕，倏然大喊了一声，裴南义像是没听到，给我捏捏手按摩。陆巡皱紧眉，温听雨，你别太过分了，大半年过去了，你还是跟以前一样不可理喻。我却笑着看向谭雨薇委屈落泪的模样，姐妹我懂你，我以前也是死绿茶，后来喝中药调好了，你也去看看吧。说着我递出了一张名片，谭雨薇接过一看，神经科专家，他人设差点又崩了。裴南义也适时喊人把谭小姐请出去，以后宴会不许再邀请她。陆巡皱眉，理由？看不到她在闹事还挑拨离间呢。谭雨薇不满，南义哥，温听雨也闹事了，怎么不把她扔出去？你在我的地盘上挑衅我老婆，我老婆肯说你两句，都是你家祖坟冒青烟了。眼看着保镖走向谭雨薇，要把她带出去，他将希望寄托在陆巡身上，阿巡。可陆巡这次没有理他，而是看向我，从口袋里掏出一个小物件递给我，这是我们当初一起做的陶瓷小人，旁边还有个小花瓶，陆巡手工不行，做出来的人不好看，但他非说是我。我嘴上嫌弃，但是时常把小小的花朵插进去，还乐此不疲，我很爱惜这个丑东西。直到谭雨薇有次来我们家，他看到这个小人伸手去玩，意外碰摔，见我生气了，他咬紧唇瓣，露出可怜兮兮的模样，跟我道歉。可我分明看见他故意碰那个小人，碰了两次才碰摔。我跟陆巡说，他却让我别多疑，劝我以后还会有。只是没想到分手后他竟然找到了碎片，一点点粘了回去，甚至我能看出来小玩意被他盘得光亮，所以才会一直带在身上。我笑了，不用了，我以后还会有的，只不过不是你做的。垃圾应该出现在垃圾桶里，而不是在我这，你也是。我接过那东西，随手扔在地上，瞬间四分五裂。陆巡的眼睛猩红，好，既然你要闹，我奉陪到底。我过了几天消停日子，不成想铺天盖地的新闻都是关于我跟裴南义的，圈子里的人都知道陆巡曾经的女朋友如今攀上了裴南义，没想到这么快我们又有了交集。在裴南义公司待着时，他突然收到他们那群朋友的群聊消息，说要组一个局让大家都来。陆巡还特地艾特了裴南义，带你未婚妻一起来，人多热闹。谭雨薇立马接话茬，是啊，温听雨可是老熟人了，带着一起过来吧，大家可都认识，存了什么心思一看便知。裴南义勾起唇，不假思索回复，行啊，老地方等着。他拎起西装外套，拉着我起身走。我疑惑，我真要去啊，制绿茶你不去，制给谁看？去，必须去。我们到的时候里面聊得热火朝天的，我却瞥见人群中的陆巡正沉默灌酒，一言不发，旁人也不跟他搭话。雨薇，你跟巡哥现在怎么样了？你看你们青梅竹马二十多年了，现在也没了阻碍，早该官宣了吧？是啊，每天看到你们在一起，我感觉甜死了。谭雨薇抿抿唇，挽了挽发丝，眼波流转，瞥了陆巡一眼，他比较注重仪式感，不急。几人兀自聊着，突然门开了，我面不改色挽上裴南义的手臂。陆巡听到声音立即抬头，与我对视的瞬间，他瞥到了我与裴南义的亲密姿态，脸色阴沉，低头继续喝酒。服务员陆续上菜，大家有说有笑，尽量避开了我跟陆巡的话题。酒足饭饱后，谭雨薇那几人又提到了与陆巡的事，我隐约听到他说想给陆巡仪式感，他来告白，而且就在今天，但我没兴趣参与。吃完饭后本想立即带裴南义走，他们又提议去 KTV， 裴南义拉着我一起去，可到了地方才发现
这里就是谭雨薇提前准备好的告白现场，其他人如以往那般高声欢呼起哄，谭雨薇羞怯低头，脸色微红，可这次陆巡却没如他们所愿。他猛然回头看向人群外事不关己的我，脸色瞬间苍白，他的神情慌张，怕我多想似的，真难得见他这样无措。他急切地走向我，跟我解释道，听雨，他们在开玩笑的，我不知道这回事，也没打算答应雨薇。我是真的不喜欢他，当初跟你遇见前，我已经跟他相处过十几年，直到看到你我才知道喜欢是什么感觉。我从来没想过我跟他能有什么可能，这么多年来我一直把他当成邻家妹妹。谭雨薇脸色煞白，笑意就这么僵在了脸上。他扯了扯嘴角，笑得很牵强，陆巡，你在说什么呢？大家都在呢。可陆巡像是下定决心跟谭雨薇划清界限，我那时说的是气话，我从没想过跟你分手，也没想过让谭雨薇影响我们之间的关系。我之所以觉得你是在大题小做，是因为我从来不觉得谭雨薇能破坏我们的感情。我知道什么的是喜欢，所以我清楚他们起哄，我跟谭雨薇只是玩笑话，并不是真的。谭雨薇哭着跑了出去，刚刚还起哄的那群人尴尬的要命，可陆巡毫无所觉般直勾勾盯着我，目光灼热。我轻嗤了声，他喜欢垃圾，可我也不是垃圾回收站啊。陆巡脸色瞬间阴沉，一旁裴南义一言不发，抱了抱我，大家相顾无言。他便挑了挑眉，会起哄吗？几人不明所以，但还是点点头。那来给我和我未婚妻起哄一个。几人面面相觑，下意识看了陆巡一眼，怎么你们刚刚起哄，一对不是情侣起哄的这么欢，到我们这真情侣面前又不起哄了？一时之间所有人的面色都不是很好看，尤其是陆巡脸色黑沉如墨。众人连忙起哄，裴南一脸上的笑意渐浓，抱着我旋转了几圈，陆巡就这么静默地望着我们，眼都红了。裴南一爱吃醋，可吃醋归吃醋，在外还是要找回场子的。回家后他压着我好几个来回，许久后他躺着手扶在我的腰上，哑声道，这是我的奖励，雨雨要奖罚分明。可没想到陆巡竟然找到裴南义公司去，见我不在，他开门见山道，裴南义，你家里不会同意你跟他在一起的，不如现在一拍两散，总比后面闹得太难看好。当初我家里不同意，我知道这一路有多艰难。裴南义懒散倚着靠背，慢悠悠回道，哦，你家不是你做主吗？但我家是，我爸妈也知道，以我的能力不需要联姻来稳固产业。陆巡沉着脸，裴南义，我以前怎么就没发现你就这么不要脸呢？我要老婆要脸做什么？裴南义嗤笑，你倒是有脸，谈着的时候吃着碗里的看着锅里的，分手了还来纠缠前任，谁能有你脸大呀？对面沉默许久，沉声缓缓道，裴南义，是兄弟就别碰我的女人，别背叛我。我跟听雨谈了五年，我知道他的一切，如果你们分开，我也有信心让他回来。裴南一笑得漫不经心，那现在开始我们就不是兄弟了，离了我你还去哪找我这么守规矩的朋友啊？陆巡的脸黑沉无比，他没想到我也在裴南一公司，而且就在办公室里面的休息室，听到了他们的每一句话。我走出来像是听到什么笑话，陆总贵人多忘事，我们分手半年多了，谈什么背叛？陆巡神色激动，我从没同意过分手，温听雨，我没同意，你听见了没有？当初说的好听，说是永远只爱我，这才不过半年，你就跟别人在一起还订婚了，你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我无辜，考虑了，所以都没跟你说我跟裴南义的事。他破大防了，我从不怀疑陆巡喜欢我。我们热恋期时，所有人都羡慕我们的恋情，就连我闺蜜都连连称赞他，只是再浓烈的感情也会随着时间淡去。他不拒绝谭雨薇，边界感不强，还总认为我多想。我们就像破碎的镜子，即使粘了回去依旧有裂缝。陆巡气得发疯，我离开京城后也知道他疯找了我一段时间，后来打了那通电话，知道野男人的存在后，
便赌气似的，不允许身边人提到我。可这次他像是动了真格的，竟然将当初我送给他的那幅画找到了，还送到我眼前，希冀地望向我。我不为所动，他手指颤抖，好几次没打开画纸，终于展开了，小心翼翼递给我。听雨，你看，我没有弄丢，这幅画我一直放在书房里。你说过的，任何时候拿上这张纸，你都会满足我一个要求。现在你说的还算数吗？他抬起眼，试探性地看向我，眼神微颤，生怕我不愿意履约。我望向那张画纸，跟陆巡热恋的时候，有一年我忘记了自己的生日，父母也忘了，他们在我高考报志愿时逼迫我全选家附近的学校，即使我的分数足以报考双一流，即使家附近的学校都是二本。我耐心跟他们解释，他们却说养我18年，一毕业就迫不及待离开他们。果然养女儿没用，我倔着脾气不肯低头，固执地报了外地的学校。他们对我越发冷淡，甚至连生活费都不肯给我。大一那年寒假回家，我发现我妈经常呕吐，她对我说是吃东西过敏了，让我不用担心。直到暑假我才知道，我妈生了个小男孩，两人将全部爱意倾注在这个突如其来的弟弟身上。也早就不记得我的生日，可陆巡记得，他给我准备了礼物，亲手做了蛋糕，给我送了一条漂亮至极，这辈子都没收到过的贵重项链。那时我总是怀疑是不是自己太差劲了，所以我爸妈才会抛弃我。我不觉得我值得他做这些，他却说差劲的是他们，不是你。再者说了，值不值得我说了才算，温庭宇，你不许说不值得。那时的我感动得哭到眼睛红肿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就把这张画送给他，我说，陆巡，这张画纸送给你，以后你可以对我使用。上面画的是我和他，正中央是三个大字，万能卡，底下有行注释，无条件原谅陆巡一次。现在看来，当时有够幼稚，可那是我那些年里最为感动的一次。但那些回忆早在陆巡日益变换中被我忘了个干净。我伸手接过画纸，他眼睛骤然一亮，逐渐攀上希冀的色彩后，听雨，你原谅我这一次好不好？我保证。他话音戛然而止，就见我动作很快地撕碎了画纸，以直至看不见上面的那些字，然后把碎纸撒向天空，任由其自由落下。我盯着他的眼睛，一字一句道，不好，我们已经结束了，那个自然也不作数。你既然喜欢过我，也知道我很倔，别再见面了，我不会回头。远处裴南义已靠着墙面，没有靠近，他在给我处理与陆巡之间的事情的空间。我平静地问，说完了吗？说完了，我该回家了，未婚夫还在等我，回去晚了，他要吃醋的。陆巡故意说，他吃醋难道不是证明他对你们这段感情没有信心，所以他根本不值得你这么做。我淡定点头，哦，我只是做了一个女朋友该做的事情，但你似乎从始至终都不知道跟外人划清边界线。你现在真像当初的我，但我没你这么贱。陆巡的脸色骤然惨白，听雨，你为什么不肯再给我一次机会？我已经知道了我之前的错，我想挽救，你不能因为这就判我死刑。温听雨，这样不公平。他的黑眸执拗地盯着我，是要讨个说法。我却有些疑惑，我给过你机会的，陆巡，只是你好像忘了。他的眼睛蓦然红了，他也知道我说的机会是什么。他们起哄让你拥抱谭雨薇，我说不行，我说了两次不行，可你没听。既然你不想要我给的机会，现在又来装什么委屈呢？你我早就不是3岁小孩了，别再幼稚了。我朝裴南义招了招手，他这才走到我跟前，拍了拍失神落魄的陆巡肩膀，谢了 bro。 陆巡眼眶通红，厉声斥道，谁跟你是 bro？ 裴南义思忖片刻，转而扬起笑脸，轻轻拍了拍陆巡的肩膀，咧嘴笑，谢了前夫哥，没有前夫哥就没给我跟雨雨的今天。陆巡心态崩了，眼睛通红，手指颤抖。陆巡回去后发了个朋友圈，我好像永远失去了一个原先相爱的人。我不知情，但
但裴南义非得凑到我跟前让我看。哟，还相爱，没相恨就不错了。我笑他幼稚，他一下把我箍紧在怀里，大方承认，是啊，我就是幼稚。但我也不傻，我知道你就是我这辈子最想要的，不会像陆巡那样分不清绿茶，分不清家里谁是大小王。我没忍住笑，然后仰头吻了吻他的喉结。他眸色深了深，喉结微微滚动，大手一下捂住我的嘴，不准扰乱军心，我还有事要问你。我点点头，那个万能卡。我惊愕，他怎么知道的这个？当时他离我们有一段距离。裴南一抬手轻咳一声，当时陆巡跟我打语音电话，我接了，但我没偷听，就听到了万能卡的事情。我正想怎么解释这件事，他忽然低头埋进我的脖梗，气息洒落，他不满撒娇道：“鱼鱼，前夫哥有的我也要。”他的什么破万能卡，你给我写个异能卡、赵能卡，哥比不死他。好幼稚，我抿唇，唇角下意识翘起。原先还有些莫名的郁气，此刻好像已经消散了不少。哥处处都比陆巡强。我会一辈子对你好，这话陆巡说过。我的财产全给你，这话他也说过。裴南义的胜负欲上来了，我不会让你受委屈，以后你就是裴氏的老大。我沉默许久，最终道：“你们不愧是兄弟。”裴南义生气了，立马扑上来：“我刚学的东西，他一定不知道，你试试。”许久后，裴南义带我清理干净后，抱着我到另一间卧室睡觉。我迷迷糊糊的，忽然听见他清醒又低沉的声音。他郑重对我说：“鱼鱼，我不重男轻女，也不重女轻男，我只重你轻别人。高中叛逆离家出走时，我无意间跑到了你家那边见过你，可你好像忘了，你帮过我，还朝我笑，笑得跟朵小梨花似的，甜死我了。谁知道你朝谁都笑啊，可恶！所以当时看到你是陆巡女朋友，我牙都要碎了。你得用一辈子来陪我。”我迷迷糊糊抱着他的腰：“好，陪你。”他也不知道我记得他，所以见面时我愣了下，朝他扬起了笑。今天的故事就说到这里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是小贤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拜拜。